接下来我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 V20的控制系统操作界面。首先我们这样子看，激光器控制分功率、频率、占空比；激光头控制分模式、频率和宽度；出光控制我们分脉冲模式和连续模式；出光时长、出光间隔。我们主要是讲一讲我们的激光器控制。我们激光器控制这一块主要是讲的是激光器功率的控制。激光器功率控制是根据激光器百分比来调节我们的激光器输出的能量。正常情况下，400瓦激光能量能焊透1毫米的材料。按百分比来说，1000瓦的激光器40%就是等于400瓦。所以说我们正常焊接的时候，根据材料厚度来调节，1毫米用400瓦左右的功率，2毫米用800瓦左右的功率，以此类推，咱们这样用于调节焊接参数的功率。频率和占空比，我们一般用标准值3000和100来进行焊接。激光头模式控制，我们有分6种模式，我们是点、线、圈、椭圆、三角、八字6种模式。我们一般运用的比较多的就是椭圆和三角模式。椭圆模式焊铝效果比较良好，三角模式焊其他材料焊接效果比较良好。频率指的是我们三角模式或者椭圆模式各种模式的摆动速度，频率越高，速度越快，能量反而越弱；频率越低，速度越慢，能量反而越强。正常情况下，我们焊接用10赫兹是一个比较标准的参数焊接。宽度指的是我们三角模式、椭圆或者其他几种模式的摆幅宽度。正常情况下，摆幅宽度和材料厚度是有相关的。1毫米的材料，摆幅宽度尽量控制在2毫米以内，焊接效果是最佳的。再过来我们的出光模式，我们分连续模式和脉冲模式。连续模式指的是激光器的连续输出焊接，不间断的焊接就是我们的连续模式。脉冲模式指的是我们出光时有时长、有间隔，这就是我们激光器的脉冲模式。焊接是一段一段的，这就是我们出光的脉冲模式。